Have you ever wondered what life is really like as a new YouTube creator? In this special episode of the Speak Chinese with Elena series, I will share my honest personal YouTube journey during my first year as a YouTuber. You will learn tons of useful modern Chinese vocabulary and phrases related to content creation. I'm a native Chinese teacher with 15 plus years of experience, and I believe the best way to speak Chinese fluently is through real immersive learning. So I'll speak mostly in Mandarin later, with subtitles to help you follow along. After you finish, check the description for extra resources to help you practice. Ready? Let's dive in. 我是 Elena 老师，欢迎来到 Making Sense of Chinese。时间过得好快，一转眼，我经营这个 YouTube 频道已经1年了。我是从2024年5月开始的。今天我想来分享这1年的心得。很多成功的 YouTuber 看起来生活很光鲜亮丽，真的让人很羡慕。但他们可能不会告诉你，镜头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当我真正成为内容创作者，才发现，当一个 YouTuber 其实有很多不为人知的一面。我整理出5个最深刻的感受，跟你分享。1. 当 YouTuber 要多才多艺。我发现当 YouTuber 一定要多才多艺。多才多艺的意思是一个人有很多技能。另一个常见的说法是18般武艺样样精通。如果你像我一样没请人帮忙的话，那什么都得自己来。例如写标题、写脚本、设计缩图、剪辑影片、加字幕等，就像是一人公司，真的是18般武艺样样精通。这里的武艺其实不是在说武功，而是用来说一个人有很多工作技能。还有，我发现当 YouTuber 要有极大的耐心。刚开始的频道，影片点阅通常很少，也没什么人订阅，这会让人非常沮丧。因为每支影片都要花好多时间准备。像我这样的新人，常常要花4到5天才能做好一支影片。但就算最后只有20几个人看，也要继续坚持做下去。我很幸运，在经营频道3个月以后，收到了第1则留言，来自 Lela Ken。他不但鼓励我，之后也常常留言，让我觉得非常感动。现在也有越来越多观众留言，说喜欢我的影片，真的很感谢你们，让我有动力继续坚持下去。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内容，请帮我点赞、留言，
哪怕只是打声招呼，我也会很开心。3，当 YouTuber 要接受无偿的工作。现实很残酷，很多时候 YouTuber 都是在做无偿的工作。无偿的意思是免费帮别人工作或是提供服务，不拿报酬。有些 YouTuber 靠广告赚了很多钱，但是在那之前得先达到 YouTube 的门槛，就是1000位订阅者加上4000个小时的观看时数。很多人撑不到这个门槛就放弃了，但是如果能坚持下去，就有机会看到成果。门槛原来是门下面的横木，后来用来比喻某个最低的标准。例如，进入台积电工作的门槛很高。这句话的意思是，台积电的标准很严格，不容易进去工作。台积电就是 TSMC， 是台湾最大的半导体公司。4，当 YouTuber 要顾好工作和家庭，这一点对我来说也很重要。当 YouTuber 要分配好工作和家庭的时间。刚才说过，做影片很花时间，对有小孩的人来说是很大的挑战。我自己也是一个妈妈，如果我只顾着做影片，忽略我的小孩，他就会慢慢离我越来越远。我也发现跟朋友相处的时间变少了，因为如果想固定每周发布一支影片，就得牺牲一些聚会或休息的时间。最后一点也是最有挑战的，当 YouTuber 要有一颗强心脏。心脏是我们最重要的器官，如果心脏停止跳动，人就会死亡。但强心脏这个词其实是个流行语，意思是一个人能够承受压力、误会，甚至被讨厌的能力。喜欢看恐怖片的人也常被说要有强心脏。跟它相反的是玻璃心，这也是前几年很红的网络用语。玻璃心是说一个人的内心太敏感，很容易受伤。像有些学生被老师骂几句就哭了，那就是玻璃心。在 YouTube 上留言有好的也有坏的，有些负面留言真的很刺耳。一个很玻璃心的 YouTuber 可能会因为留言者的一句话伤心很久。我自己算是心脏比较强的那种人，遇到批评我反而会感谢，因为这些建议让我知道自己哪些地方可以改进。你呢？你是强心脏还是玻璃心呢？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I hope you enjoyed this episode from my new Speak Chinese with Elena series. I create this schedule
real-life lessons to make learning Mandarin more fun and useful in everyday life. If you'd like extra study resources to save time and review this lesson more easily, check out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below. And if you found this lesson helpful, don't stop here. Click the playlist to discover more episodes just like this one. I'll see you there.